这个女孩被亲姐姐挖去凤谷，夺去天赋，像条狗一样被抛向魔剑。可万万没想到，她没死成，还成了魔剑怪物们宠在掌心的小妖女。斗兽场上，一只凶残的赤明狗正像一个浑身是血的女孩呲牙咧嘴，一群衣着华美的少男少女正坐在高台上，满眼兴奋地盯着下面的广场。少女拼命地跑着，赤明狗紧追不放。这时，只听得台上一个叫白鹿的女子激动地叫着：“仔仔，快跑啊，把他的皮撕下来，咬断他的手脚！” 这时，赤明狗像听懂了主人的命令一般，一下向场上的女孩猛扑了上去。女孩来不及躲闪，一下被扑倒在地，被这凶猛的狗生生咬下一块肉来。看到眼前的一幕，白鹿忍不住哈哈哈的笑了起来。好乖乖，大胆的吃！反正过不了多久，他这个怪物还能长出新的血肉。白鹿身边坐着和他差不多年纪的人，有男的有女的，正在交头接耳的议论着：皇室怎么出了这么个怪物？这个怪物和魔族一样晦气，就该把他也丢到魔剑里去。白鹿闻言面露不快：什么皇室？ 这个连名字都没有的贱种，让我帝后姑姑蒙羞！我要折磨他到死为止。这时，赤明狗又咬掉了女孩的一根手指，白鹿兴奋地站起身，抬抬手对在场的人说道：“大家的灵兽一起上啊！今天是我表妹18岁的生辰，也是她寿元觉醒的日子，要好好庆祝一番。”这时，一个身着华服的少女一脸高傲地走到了高台上，那个白鹿几个慌了神，连连上前打着招呼：“帝姬，您怎么来了？可别让这贱种脏了您的眼睛！”帝姬俯视了一下台下的女孩，装出同情的样子。 假惺惺地表示他也怪可怜的，你们别折磨他了。那女孩早已倒在了血泊中，奄奄一息。原来台下的女孩是一个侍女和帝君所生的孩子，所以不受待见。受尽欺辱，帝姬其实心里恨不得她死得越惨越好。在每次教训完那女孩后，她都会装出同情的样子。台下的女孩听着那些人的话，不免咬紧牙关，心里暗暗骂着：“一群恶心伪善的人！今天是我18岁生日，只要我觉醒的寿元够强，就能有机会杀出去。”只听得啪的一声，一个丫鬟一巴掌重重地打在了女孩的脸上。 怎么还想着觉醒兽元跑出去呢？嘿，做梦！正在这时，万兽国的帝后来了，一脸嫌弃的吩咐人将女孩带下去。女孩此时已处于昏迷之中，几股好热。我的兽元这个女孩居然生出了一颗金黄色的兽蛋，兽蛋刚生出来就被人抢走。她从斗兽场被人带走，就被绑在了帝后的专用密室。帝姬对她的母亲说道：“母亲，杀了她也未免太便宜她了，不如将她的手脚都砍断，再拔了舌头塞进大瓶子里。”帝后眼露凶光，表示斩草要除根。过了18岁。 就不能留他了。然后提醒帝姬道：“倒是你，今天也是你觉醒兽元的日子，还不快去准备？兽元是依附在人身体的体骨上，那根骨头被称为兽骨，而由骨髓凝结而出的就是兽元。”帝后接着说道：“母亲给你准备了最好的灵药池，快去泡着。”帝姬满怀信心的答道：“好的，母亲，我一定会觉醒出最优秀的兽元的。”这时，女主浑身被赤红色的火焰包围着，发出阵阵惊恐的叫声。一旁的丫鬟惊诧不已，用手指着少女：“帝后娘娘，这是凤骨生凤元啊！” 帝后看着少女也快惊掉了下巴，凤骨千年一出，孕育出凤元更是万年一次。只有万寿国皇室最尊贵的气运之女才能得到的。帝后愤愤不平，这凤骨怎么会出在这贱人身上？要有也应该是她的亲生女儿才有资格。她的话戛然而止，因为那真的是凤元，少女的一整根脊骨都在灼灼发亮，正是凤骨没错，里面正在孕育最重要的凤元。帝后气得脸都扭曲了，凤元是我燕儿的，也只能是我燕儿的，把她的脊骨给我挖出来，换给我的燕儿。 一把尖刀深深刺进少女的体内，少女一双血红的眼睛死死地盯着帝后，我一定会杀了你！给我和我阿娘报仇！帝后锋利的指尖点在少女的额头上，你阿娘可比你死的轻松多了。她生完你，我就把她丢进了军营里，军营里那些男人立马如豺狼般扑向你阿娘，你阿娘死前也算尽兴了。一个不注意，少女竟生生咬断了帝后的一根手指，帝后的脸都气黑了。贱种，可能连她也没想到，少女被折磨成这样，竟还有力气咬人。帝后一巴掌就狠狠地扇了过去。 与此同时，一颗金色的兽蛋从少女的身上掉落下去，原来这是凤凰兽蛋。帝后顾不得被咬的手指，连忙吩咐人拿过来。女孩被抽了骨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丫鬟们拿走自己的兽蛋。帝后咬牙骂着：“肮脏的东西，把它给我丢进深渊魔剑里，让那些魔物分食它的身体。我要让它死无全尸。”几个丫鬟抬着奄奄一息的她，来到一处吹刮着阴森魔气的深渊口。丫鬟们大气都不敢出，她这血肉之躯。 丢下去肯定很快会被那些魔物吞噬掉，去死吧！两人合力将他抛。这个18岁的少女竟生了两颗蛋，话说这两蛋可以孵化出神兽。先生的金黄色的蛋被同父异母姐姐抢走，而她被抛下魔剑后又生了颗黑蛋蛋。魔剑里的怪物还想吃她的肉，把黑蛋蛋做成咸鸭蛋。当身体落到魔剑深渊底部的时候，她已感觉不到痛。这时有几个怪物正围着她，魔剑这里好久没有出现新人了，怪物一看这是个小娃娃，而且小娃娃的肉最鲜嫩，大家兴奋不已。 忽然发现了小女孩旁边有颗黑色的蛋，正在这时走过来一个戴着黑色披风的人，怪物们连忙说道：“鹰女大人，这个小丫头会下蛋，你不是最喜欢吃腌咸蛋吗？”黑衣人怒斥道：“蠢货，那是万兽国的人。”然后他用手在女孩的身上按压了一下，有意思。
竟是天生凤元。这小家伙本就怨气难消，恨不平，如今又被咱这魔剑的魔杖影响，竟成了正邪一体。养养吧，说不定能养出一个小怪物。三个月后，万兽国的皇宫之中，帝姬正尖叫着那颗抢来的金黄色的兽蛋，他孵了很久也没孵化出来，已经有些不耐烦了。然后他将那颗蛋丢了出去。这时他的母亲帝后正赶了过来，赶忙捡起那颗蛋，像珍宝一样搂在胸前，然后将蛋递给帝姬。燕儿，你在发什么疯？这可是神兽。帝姬捂着脸呜呜的哭了起来。都三个月了，他还是不愿意出来。要是那些贱民知道我是一个孵化不出神兽的皇女，他们一定会嘲笑我的。风寻也足足等了我三个月了，可若这蛋孵不出，和风家的婚约怎么办？风哥哥会不会不要我？帝后扶着帝姬的肩膀，安慰着并告诉他，风寻为了让你能孵出兽蛋，他和白鹿现在在白头山为你寻龙鳞草呢。帝姬听母亲这样一说，眼冒星光，因为这龙鳞草是最好的催生利器，有助于早日孵化出兽蛋。白头山上，一行人正十分警惕地往深处走去。白鹿感觉这白头山也不像传闻中的那么危险，为何会成为禁区呢？他们继续向前走着，浓雾之中忽然出现一道清脆的铃铛声。风寻问道，谁在那里？映入眼帘的是个穿着红裙18岁左右的少女，脸上戴着银色面具，正伸手采摘着一株药草。白鹿看到少女手上的东西，用手拉了下风寻的衣角，寻哥哥，你看，是龙鳞草。然后他又很没礼貌地对着少女喊道，喂，贱民，你快把龙鳞草给我们。少女转过身，白鹿微微一震，这人的身形怎么这么像那个剑种？应该不可能，那个剑种早就死透了呀。少女被他们百般折磨，没有一天淡忘，她要抱着血海深仇，真是冤家路窄，居然在这碰上了。那今天他们一个都别想跑。白头山下岩浆翻滚，竟然露出一口石棺，棺材里的男人手指微微一动，天地都为之震动。原来少女为了早日孵化出神兽，上山采摘到一株龙鳞草来催生用，结果被白鹿一行人看到。白鹿要他将鳞草献出，他轻笑一声，给你，凭什么？一个丫鬟叉着腰上前叫嚣着，让少女交出龙鳞草。白鹿一看少女无动于衷，于是一挥手，一旁的赤明狗冲了出来，乖乖，去把那贱民给我抓来。赤明狗听到主人的号令，对着少女猛扑了过去。少女不慌不忙，挥动着鞭子就向那狗甩了过去。忽然那鞭子竟然变成了蛇，直接绞住了赤明狗的脖子。白鹿一看大惊失色，那是他的本命灵兽啊。只见那狗趴在地上痛苦的悲鸣着。少女学着白鹿以前折磨他的口吻，对那灵蛇说道，好乖乖，快去把他的牙齿一颗颗拔下来，本姑娘要串成项链戴着。白鹿捂着胸口，住手住手，本命的灵兽的痛苦源源不断地传到他身上，看着自己的灵兽要被拔牙，连忙看向身后的人，你们还不给我。一句话没说完，少女已来到他身旁，一只手死死掐住了他的脖子，直掐的白鹿快要断气。这时风寻用剑指向了少女，他已经输了，你却不依不饶，竟如此凶残。随后少女一掌将白鹿推飞了出去，白鹿重重地摔在了地上。风寻带着士兵上前说道，你的武器很特别，但是如果你杀了白鹿的本命灵兽，你会死无葬身之地的。少女仔细打量着这人，这人看起来灵力不俗，而且他们人多势众，硬碰硬事行不通的。然后风寻询问少女的名字，并让少女交出龙鳞草，并和他们一起回万兽国。少女告诉他自己叫鹰念，风寻想带他回去，就是因为少女的灵力十分强大，但他却感受不到，想带回去研究研究。鹰念手一收，那灵蛇就变成了鞭子回到了他手中。风寻露出满意的表情，挥手让士兵放下武器，他们人多势众，鹰念暂时试用了缓兵之计，后面再用别的办法。然后他一手握住一脸惊恐的白鹿的肩膀，故作亲密地说道，接下来还有一路要走呢，让我们好好相处吧。白鹿用手推开少女的手，一脸嫌弃地表示，等回去了再收拾他。一行人便朝前方走去。白鹿只觉脖子处奇痒难耐，挠个不停，还以为是被蚊子咬了，其实就是刚才鹰念拍他肩膀之时，放了一只虫子钻进了白鹿体内。鹰念在他身后露出一个意味深长的笑容，来到一处断崖前，在一个寸草不生的空地上，竟有一株灵力浓郁的奇草。风寻看到就要伸手采摘，鹰念这时面色大变，不能动，因为老妖女说过白头山有个绝对不能动的东西，风寻还就不信邪，不能动的他就偏要动，霸气十足的一把要将灵草连根拔起。鹰念大惊，在心里骂着，蠢货，草要连根拔起的那一瞬间，只听得轰轰的声音，天地都在抖动，白头山底下无尽的岩浆哗哗啦的向外翻滚，最终一个石棺显露了出来，棺里躺着一个男人，只是静静的闭着双眼，都能从他身上感受到一种可破天地的威压感。正在这时，男人的手指动了动，就是这一动，整座山脉就在开始摇动，风寻所在地方都被炸开，在场的所有人都被这恐怖气息笼罩住，什么圣体九重，在这份力量面前完全不堪一击。白头山天崩地裂，不逃出去就只有死。风寻从腰间拿出一块玉牌，直将它捏碎，然后一股强大的气流冲天而起，一个光圈独独将风寻、白鹿、鹰念三人笼罩住。原来这玉牌是风寻的老师给的空间玉牌，撑不了多久，最多只能走两个人。白鹿涕泪横流，带我走，带我走，寻哥哥，我不想死。风寻看向鹰念，
他不想浪费空间玉。阴念相对于白鹿更有利用价值，于是他表示要阴念跟他走，而且以后可以成为他的贴身婢女。阴念才不在乎这些，一把甩开风寻的手，表示不必了。然后他用空间传音给白鹿，你已中毒，不出半月就会整张脸溃烂而死，只有我能解毒，若想要解药，三日后再来白头山找我。白鹿不仅吓得面如死灰，什么，你这个死丫头在说什么胡话。阴念一掌将白鹿直接扔进了空间漩涡里去了，阴念的面具被气浪裂开了一部分。这时白鹿才看清这丫头就是那个剑种，风寻不免诧异，竟然还有人把生的机会留给了别人。然后风寻准备进入传送空间，走时他让阴念一定要好好的活下来。随后风寻一脚迈进了空间漩涡中，阴念自然有逃走的办法，他解开脚上的法器铃铛，一团透着紫气的漩涡将阴念吸了进去，瞬间被召回魔剑万寿国皇宫之中。帝后正看着遥遥的白头山都在震动，满脸惊讶，怎么可能，难道是那人还活着？这时帝姬走了过来，看着白头山的方向担心不已，要是风寻回不来，龙鳞草就没着落了。帝姬想得的只有他自己，而帝后这时正想着要是风寻回不来怎么和风家交代。正在这时一阵疾风掠过，风寻和白鹿狼狈地出现在了他们身后。帝姬看到风寻，迫不及待地迎上去握住风寻的手，一个劲地关心他要的龙鳞草寻回来没。风寻一脸嫌弃地甩开他的手，他的这个未婚妻居然不问自己的安危，倒是先问龙鳞草。看着风寻的脸逐渐变得阴沉，帝后不免大惊，风寻是九州之人，帝王之家都要礼让三分，他批评帝姬太不像话了。风寻这时仔细打量起这个天生凤元的帝姬，不免有些怀疑，这帝姬若真是天赋绝佳，又有凤元加身，没有那催生草也应该能将神兽孵化出来，难道这个帝姬有什么秘密？风寻那可以洞察一切的眼神只看得帝姬心里发麻，连忙笑着向风寻为刚才的失礼道歉。而现在没有一人在意那个白鹿的死活，白鹿愤怒地看着这些人，这时候毒虫已开始在他身上肆虐，他又痛又怕，心里恨得咬牙切齿，都是那件种害他的，等他碰到他一定要扒了他。女孩的黑蛋蛋居然孵化出了一只虫兽，随后虫兽竟变成了一个软萌可爱的小孩。魔剑中一群怪物们正聚在一起，神情凝重地看着不远处的白头山，他们的念念去白头山还没回来，不免让他们担心不已。自从念念来到魔剑就被鹰女大人收养了，念念现在身处危险之中，这鹰女大人连面都没露，怪物们不仅甚怪起来。这时一群乌鸦飞了过来，惨叫不已，怪物们想着这定是鹰女大人听到他们说的生气了。正在这时鹰女大人走了过来，询问道，这么久了小讨厌还没回来吗？一个怪物挠着头焦急地说，没有，怎么说念念也是鹰大人的养女，他也不能见死不救。然后他正要用手触碰魔剑结界，这时小魔怪提醒道，鹰女小心头顶。这时只听得咚的一声，鹰念就摔了下来，刚要说摔得好痛，结果还没说完发现落在了什么上面，一点也没有痛感。念念念，小魔怪颤抖地用手指着鹰念屁股底下，鹰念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，他居然骑在老妖婆的身上，顿时吓得涨红了脸。那啥，别激动，我可以解释的。下一刻鹰念便被鹰女甩飞了出去，小魔怪们发出一阵阵爆笑，念念一天不打都不行啊，我的小念念没有伤着吧？鹰念拍了拍身上的土，走到鹰女的身旁，看着白头山的方向，那到底是什么？鹰女若有所思，白头山下压着一个不允许被容于世的人，而他快要醒了。鹰女质疑念念是不是动了不该动的东西，念念连忙解释道，不是我，是一个叫做风寻的蠢男人。鹰女一把激动地抓住念念的手臂，你说那个蠢男人姓风？念念一愣，是啊，怎么了呀？鹰女刚要进一步追问，忽然听到怪物们兴奋地叫着，念念快来看，你的兽蛋动了。这时那个黑蛋正在颤动，一会蛋壳被顶开了一个洞，一截黑乎乎的尾巴从里面探了出来，鹰念心跳猛地加快，那是他的本命兽蛋了。这时只见那尾巴刺溜一下卷着蛋壳收了回去，里面居然传出了咀嚼蛋壳的声音。随后大家上前一看，蛋壳里躺着一只虫兽，所有灵兽里虫兽是最没有前途和价值的。魔怪们诧异地问，念念你怎么生出个小怂虫？虫兽好像听懂了嘲笑声，有些伤心，眼泪汪汪的，念念一把将他抱在了怀里，哎呦我的乖仔仔，不哭不哭。只听得砰的一声，虫兽竟然变成了一个软萌可爱的两岁小孩，身上肉乎乎的，奶气十足，他一眼就认出了主人。怪物们让这个小孩下来，没想到念念的本命灵兽竟是个小孩，这要怎么保护念念？小孩握紧了那肉乎乎的小拳拳，我会保护主人的，念念安慰道，没关系，实力差也没事，主人会保护你的。小孩开心不已，用小脑袋蹭着念念的脸，主人你真好。念念被蹭的心都萌化了，然后他爱怜地摸了摸小孩的头，我给你起个名字吧。他是天生的凤元之躯，罕见地产下了一黑一黄两颗兽蛋，黑蛋蛋破壳而出一个又黑又丑的虫子，然后虫子竟然变成了一个小萌宝。那另一颗被抢走的兽蛋有没有孵化出来？是不是会受委屈呢？念念想到这不免担心不已，他要快点出去找回那颗蛋。然后他抱着小孩来到鹰女面前，询问换魂丹炼制情况。鹰女表示老毒是已在炼了，但要找到合适的躯壳。念念告诉他，躯可以找到，想把另外的一颗兽蛋找回来。
还要去报仇。英女也很支持他的决定，但也是有要求的。一是去寻找能破开魔界封印的那件至宝，二是提那五州封家家主的头来见他。念念爽快的一一答应下来。万兽国的皇宫中，那个金黄色的兽蛋正在动个不停，而且蛋壳有了裂纹。只听得咔嚓一声，蛋壳破了一个洞，一只金黄色的翅膀伸了出来，然后又伸出了一只爪子，蛋壳里的小东西抖动了下，里面一只小凤凰破壳而出，浑身都散发着金黄色的火焰一样的光芒。帝后兴奋不已，燕儿，快看，是火凤，果然是火凤。小凤凰扑扑着小翅膀，一会竟变成了扎着两个啾啾的两岁大的女娃娃。女娃娃的眉心有火在燃烧，手上还有一团燃烧着的火球。女娃娃没好气的质问道，你俩谁呀？帝后连忙把帝姬推了出去，这是你的主人。帝姬表示要给娃娃取个名字。女娃娃鄙夷的看了他一眼，叫我辣辣，我不是火凤，而且你好丑，你不是我主人。本命灵兽是能感应到主人的，而眼前的这个长得像土鸡一样的女人哪是他的主人。帝姬气得面如死灰，怒火中烧，身上的凤元亮起，而辣辣的脚下亮起了一个阵法，那是主从阵法。面前的女人不是他的主人，但不知道怎么又和他有主从契约，辣辣又不能违抗阵法，只好趴在了地上。帝姬恶狠狠地说道，我是你主人，我是天生凤元，你自凤元而生，你就是我的灵兽，你敢不听话，我打死你。辣辣无力抵抗，只好乖乖地说，好，你是辣辣的主人。辣辣不闹了，帝姬得意地说，哼，我看你还闹不闹。待帝姬撤了阵法，辣辣猛地原地跳起，变成一只小火凤，猛地对着四周喷出滚滚烈火。不闹个屁，烧了你这草鸡窝，我要去找我的主人。帝后一伸手，那火焰就消散了，然后用绳子逮住了火凤的脖子。燕儿记住，小宠物不听话往死里打。就金蛋仔仔自出生就没有亲妈在身边呵护，遭到后妈百般的折磨。主人念念感同身受，胸口疼痛不已，晕了过去。等再次醒来，念念想着不能再等了，得赶紧拿到换魂丹去把仔仔找回来。于是去找千岁老毒师去拿换魂丹。换魂丹共有两颗，念念要和被换的一人一颗。别看老毒师长得像个少年，其实他非常非常老了，也有几千岁了。这时怪物们纷纷扛着法器来送给念念作为防身用。魔剑最小的魔物也有300岁了，他们就是爷爷看孙女的心态，有什么都往念念这里塞。夜黑风高，白头山上偶尔传来几声鬼哭狼嚎的声音。白鹿带着他的灵兽赤明孔悄悄地来到了白头山，一股恐怖的气息席卷而来，令白鹿心惊胆战，这是什么鬼地方？等我拿到解药，我一定要扒了那个女人的皮。这时赤明狗正对一个地方发出满是威胁的咆哮声。白鹿定睛望去，鹰念和一个小孩正坐在一棵树枝上，赤明狗在一旁狂吠着。白鹿正想开骂，正在这时小孩赤金色的眼眸微光闪过，赤明狗感到阵阵威压力麻怂了，夹着尾巴连忙躲到了他主人的身后，再也不肯出来。白鹿这几日被蛊毒折磨得痛苦不堪，他虽然对眼前的人恨之入骨，但又怕不给他解药，只好小声说，你说我来了就把解药给我呢。鹰念居高而下的看着他，声音里透着讥笑，跪下来求我。白鹿不免咬紧牙关强压怒火，但他这毒连万兽国的灵医们都束手无策，只好乖乖的双膝跪倒在地。对不起，之前是我不好，你饶我一次吧。就在不久前，鹰念也是跪在他脚下的一个人，他又何尝有半点怜悯之心。然后鹰念抛给白鹿一颗药丸，并让他吃了它。白鹿拿着药丸迟迟不敢下口，鹰念一看这女的不上钩，并说道，你死了对我没有好处，我还指望你给我弄一个万兽国的身份呢。白鹿顿时眼前一亮，没错，他明明能杀了他，但却让他活着，他一定是有求于他的。鹰念见他还不吃，想打消他的顾虑，并说道，放心，毒不死你的。然后就拿着一模一样的药丸丢进了自己嘴里。白鹿看对方自己都吃了，瞬间就信了，然后也将药丸吞了下去。鹰念不仅笑出声来，白鹿顿觉上当了，还来不及多想。这时身上传来一种撕心裂肺的疼痛，他痛苦地捂着腹部，不，你骗我，你要杀了我，你个贱人。此时鹰念也很难受，灵魂的剥离感让他觉得十分痛苦，但这点痛他还忍得住。随后鹰念和百变从树上跳了下来，他上前捏住白鹿的脸，你怎么会真的以为我会放过你？你太蠢了。白鹿此时已全身无力，痛苦地发出呻吟声，然后直直地朝地上倒去。与此同时鹰念也跟着倒了下去。这两个女人正在进行换魂术，鹰念找的换魂用的躯体原来就是白鹿的。白鹿在鹰念的利诱下服下换魂丹，鹰念成功的占据了白鹿的身体，睁开了双眸，坐起身来。百变试探的叫了一声，主人。鹰念摸了摸那张陌生的脸，是我。随后他又看了看旁边的赤明狗，早已耷拉着脑袋。这时白鹿的神魂已经消散，作为本命灵兽也难逃一劫。占据白鹿身体的鹰念又犯起愁来，因为白鹿一直是带着赤明狗形影不离的，没有狗会被人怀疑，怎么弄只赤明狗呢？小崽崽百变让他别急，转眼就变成了一只凶猛的赤明狗，然后轻易地用头蹭着小主人的腿。念念不仅欣喜不已，这是你的能力，那属性和招式也能一样吗？百变傲娇地答道，当然了，只要不是实力强我太多的灵兽我都能变。然后百变轻易地舔着小主人的脸蛋，念念被舔得痒痒的，但还不忘夸夸崽崽，真棒，接下来就是要把另一只崽崽找回来。
只听得砰的一声，小崽崽又变回了原形，然后鹰面吃下真的解药，弄死了这个身体里在作祟的那条毒虫。随后拍了拍地面，很快两只魔影兽从地面钻了出来。魔剑里只有魔影兽可以随意出入，但攻击力为零。鹰念想让魔影兽把自己原来的身体抬回去保存，于是魔影兽便抬着念念的身体向魔剑走去。鹰念看着魔影兽远去的身影，如释重负地摸了摸小崽崽的头，走吧，我们也该出发回家了。魔影兽扛着念念的身体路过白头山山顶之时，竟然惊动了山下关中沉睡的男人。男人的眼睫抖动起来，整座山都在震动，然后睁开了那迷死人的双眸。男人摸了摸僵硬的石棺，睡眼惺忪的那张脸令人忘记呼吸。嘶，睡得好硬，想要枕头。男人抬起头往顶上看去，视线轻易地穿透那层层束缚，看到了在最顶上正有两个魔影怪抬着一个女人。男人伸手打了个响指，下一刻整座山就裂开了，魔影怪和鹰念的身体直接向下坠去。只听得砰的一声，三人砸在了男人的棺内。等魔影怪们反应过来，却看到男人正枕在他们念念的腿上。下一秒，两个魔影怪被抛了出去，随后刚才裂开的山体居然完好的闭合在了一起。棺内的男人打了个哈欠，他面前的女人气息全无，应该是死了，但这软硬适中当个肉枕还是不错的。男人便凝聚起无数的灵力覆盖在他身上保持不腐，会意再次袭来，男人枕在了鹰念的身上沉沉睡去。鹰念的身躯竟被石棺中的男人抢走，并被施了防腐术当了他的枕头。这是鹰念万万没料到的，被鹰念占据身体的白鹿带着自己的灵兽回到了白府。这时妹妹白家二小姐白浅浅走了过来，说起了风凉话，顶着这么一张脸你也好意思出去。鹰念占了白鹿身躯，也有了原主的记忆。这白鹿和白浅浅本是亲姐妹，但从小就关系不好，为了抢夺好资源早就撕破了脸。这妹妹也是蛇蝎心肠，想让她这个姐姐出丑，便伸出手去想摘她的面纱，白鹿一鞭子就甩了过去。白浅浅威胁道，你敢打我，我要把这件事告诉白家长老们。正在这时一个声音传来，吵什么呢？原来是苏灵燕走了过来，她已经感应到白鹿身上的灵力，因为白鹿之前是没有的，一股恨意涌上白鹿的心头，这让她不得不低下头掩盖住自己眼中的杀意。苏灵燕震惊地看着她，白鹿，你身上的灵力波动是怎么回事？白鹿强装镇定，故意说道，我也不知道，可能因为那个莫名其妙的毒，反而因祸得福了。苏灵燕笑着握住鹰念的手，假装关心着，要叫灵医来帮她看看身体。实际苏灵燕是容不下比自己强的人，怕别人超越她，所以她不想身边再有兽灵双修的人。这时苏灵燕正在询问事后白鹿的丫鬟，白鹿灵力觉醒是怎么回事？丫鬟低着头答道，是的，但灵医们说毒已经解了，而且确实是觉醒了灵体。风寻在一旁品着茶，早间他是知道白鹿中毒了的，但又为什么会这样？他觉得这真是个奇葩事，闻所未闻过，想找白鹿一探究竟。苏灵燕只感觉一种危机感袭来，要是白鹿那么强，是会威胁到他的地位的。随后风寻便来到了白鹿的房间，看到白鹿那张脸早已恢复原样，风寻原来就对白鹿没什么好感，然后取笑道，你还是这样顺眼一点。但他不知道眼前的早已不是以前的白鹿，只见白鹿反唇相讥，你可不太顺眼。风寻一下就怒火中烧，他一直是个自命不凡的人，还从没听过这样嘲笑他的话，手一下就拍在了桌子上，大有要和白鹿干架的架势，以这灵体来的莫名其妙，我倒要看看明天的斗兽宴你要如何收场。白鹿才懒得理他，风寻被气得灰头土脸转身要走。这风家也真是傲慢无礼，白鹿刚才也是一下没忍住惹闹了风寻。这时白鹿想出去办点事，便问百变小崽能不能变成白鹿的样子，这个肯定难不倒这小崽崽。白鹿抱着小崽崽亲了又亲，宝贝儿你真是太棒了。接着白鹿换了一身黑衣，颇有武侠风范，百变一看就以为他是要出去打架，还要他带上自己。白鹿笑着摸着崽崽的头，百变乖，你帮我在这儿装白鹿，别露馅了，等我把大崽崽找回来咱们再一起出去。然后白鹿便飞奔而去。这个女人被换了灵魂，不但具有了原主的记忆，还拥有了绝世灵力。为了找回自己的金蛋崽崽，乔装改扮，轻车熟路避开巡逻，把皇宫溜了个遍，也没有发现金蛋崽崽的踪影。剩下就只有皇后寝宫和地牢没有去了，而那里戒备森严，看来只能等明天的斗兽国宴了，那只好先回去了。这时风寻忽然走了出来，而在魔界生活过的白鹿也吸入了魔界里的魔气，对仇敌一方的人都具有挑衅性。风寻正望着明月，想着白头山上的那个善良过头的女人是不是还活着，白鹿一剑就刺了过来。风寻毫无准备，第一时间避开了，但紧接着一条长腿就扫了过来，啪的一下正中他的脸颊，那俊俏的脸上顿时青紫了一块。身为男人的他顿时羞愤难当，拿出法器就要发起攻击，而白鹿一下拿出了三个法器，只听轰轰轰的一声巨响，三个法器将风寻炸得鼻青脸肿。风寻满脸愤怒，哪路仇家报上名来，躲躲藏藏与阴沟老鼠有何两样。白鹿鄙夷笑，巧了，就是阴沟里出来的。正在这时一群士兵追了过来，白鹿一见那边人多势众，准备先回去，然后转身又掏出五个法器。风寻脸色巨变，冲着士兵们喊道，躲开。他的话音随着猛地炸开的气浪被吞没了，一会士兵们便被熊熊大火包围了。魔剑中的怪物们此时也看到
皇城中的一角被法器炸得火光冲天，这正是他们送给念念的法器，终于派上了用场。几个魔怪涕泪横流，因为自他们魔族被封印后，外面已经好久没有魔元素动弹了，他们完全被外面的世界所遗忘，这一炸也代表了他们的心声。这时有怪物焦急地来向鹰女大人汇报，念念的身体被白头山下线族唯一留下的血脉抢走了，而那白头山到处都是岩浆，就怕念念的身体有个闪失。鹰女大人让老毒师把千里阴镜拿出来，老毒师不免担心地看着鹰女，因为动用那面镜子会损耗百年的修为。鹰女表示，我都活了这么久，区区百年对我来说算得了什么，更何况现在是关系到他养女的性命，这千里阴镜可以突破任何封禁，将使用者声音传至万里之外。千里阴镜只有巴掌大小，鹰女毫不犹豫地将自己的修为源源不断地注入境内，然后她与另一端的元心髓开启了语音聊天模式。起来，睁开你的眼睛，白头山下男人还在睡觉。一阵夹着愤怒的声音突破封禁传了过来，给我睁开元心髓。男人猛地睁开双眸，坐起身来。这时那声音继续响起，你抢走的不是死尸，是我们魔剑的孩子，把那孩子还给我。然后男人用手指轻轻戳了戳鹰念的脸，肉乎乎的还很有弹性，而且还长得赏心悦目。这白头山难得见到活物，他怎么会轻易交出来？接着他霸道地说道，不要，我抢到了就是我的。鹰女不仅大怒，一掌就拍碎了一座山脉，但念念又在元心髓手上，他极力控制着自己的情绪。元心髓，不如这样，我们做个交易，你把那孩子给我，我帮你解除你们线族封印。在一旁的魔怪们已经差不多，鹰女可以破线族的封印，为什么从来没有听他说起过？而在另一端的元心髓此时脸色也变得凝重起来。这个千岁魔女竟耗尽百年修为，只为和抢了爱女的男人开通语音通话，找男人讨回爱女的躯体，可能抢的就是香吧。男人哪肯就范，因此无奈的魔女提出帮男人解除千年封印。白露正悠闲地喝着茶，管家带着一群女奴来到她的房间，告诉她这是白家送给她的。觉醒了灵力的白露在白家的地位完全不一样了，而且白家还请白露代表白家出战斗兽国宴。白露欣喜地接过令牌，放心吧，我一定不会给白家人丢脸的。白露正带着灵兽正准备自己去斗兽宴那边，这时被两个侍女拦下去，露大小姐怎么能自己过去，这样岂不是丢了白家的脸。白家的兽车到了，大小姐请。侍女让开了身子，白露竟看到几人牵着通体雪白长着翅膀的天马，这不是大族老的宝贝天马吗？白浅浅这时走了过来，这次选了白露参加寿宴，他心里满是怨气，这天马极难饲养，咱白家也就只有八匹，如今竟然要给你用。旁边的领头的女奴斥责道，放肆，大小姐是要替白家出战的，这是白家的脸面，轮不到浅浅小姐在这指手画脚。这几个女奴原本是在大族老手下做事的，地位比一般的女奴要高，自然他们也不怕这没有兽骨的白浅浅。白浅浅被那一声呵斥，两眼泛起泪花，整个人都愣在了原地。白露正打算上车，天马一声嘶鸣，对着白露就冲了过去，马奴们拉都拉不住。这天马虽然性格温顺，但却骄傲，不主动攻击人，但也不是什么人都在的。牵马的仆人也是被眼前的情景吓了一跳，大小姐小心。在一旁的白浅浅见状不禁高兴地笑出声来，心想撞死他才好呢，但下一幕直接让他惊掉了下巴。天马不仅没有冲撞白露，而且还变得十分温顺，用脑袋不断地蹭着白露的手。白露也是吓了一跳，他还从来没有测过自己对灵兽的亲和力。两个女奴在一旁惊诧不已，大小姐之前测出的灵兽亲和度只有四级，如今看来亲和度有所提升。白露觉醒灵体后也是感觉自己的亲和度高了一些，但还没测过，女奴们也是欣喜不已，看来大小姐是因祸得福了。这时女奴给挑起车帘，白露正要进去，却不料天马们不乐意，不断地撅起蹄子，发出阵阵嘶鸣声，然后一只天马向白露抛了个媚眼。白露小脸一红，她也是一脸懵逼，难道这天马是让她直接坐在她的背上？这个美女乘着青鸾神鸟一飞冲天，随后放出凤元威压，惊艳了在场的所有人。那骑着天马出场的白露是不是更让人期待呢？斗兽国宴上已经坐了不少的客人，第一个到的是五州封家的人，非常气派，连女奴们穿的都价值连城，不过就是还没看到封巡。接着到的是周家小天才周少玉，还有吴家明珠吴雪。今日这斗兽宴可真是热闹，应该都是冲着地基千年一出的凤元来的。每次凤元出来的时候，万兽国都会一飞冲天，变成和五大家齐名的存在。吴雪说道，凤元是真的，但我听说他孵不出那颗神兽蛋，说不准今天有好戏看。正说着，又听见一阵喧哗，天，大家快看，圣山宗的人来了。只见几个俊美异常的少年从天而降，然后凌天学院的人也来，还有赤鬼谷的人，一宗一谷一学院全部到齐了。这三队就是整个五州培育人才的地方。苏灵燕远远地看着斗兽场上，心里有些紧张，但也有些激动，帝后问道，燕儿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接下来就开启了入场模式。突然天空中一声声兽鸣声响起，众人定睛望去，一个穿着华服的少女坐在一只青鸾鸟身上，气质飘渺脱俗，众人齐叫道是那位地基。青鸾鸟稳稳地落到地面，苏灵燕直接站在了斗兽场的中央，她作揖朝着大家一拜，声音清脆悦耳，欢迎诸位来到我万兽国，
在场的男人投来倾慕的目光。这地基果然是美啊！苏灵燕一听，高兴的差点笑出声来。与此同时，身后凤元威压放出，一道火红的绚丽光彩萦绕在他身后，在场的人都震惊不已。这果然是凤元！场上的气氛越发欢腾起来，众人欢呼雀跃，而在场的只有白家长老满面愁容。他们的代表白鹿迟迟没有现身，说曹操，曹操就到了。天边响起了好听的嘶鸣声，一声比一声高昂。苏灵燕也好奇地向天空望去，天空中出现了长着翅膀天马的身影，而且天马背上还坐着一个少女。众人议论纷纷，你们看，这天马背上的是谁？这面孔好陌生。苏灵燕也是为之一怔，气愤不已。之前她母后还和白家借过天马，想让她入场时骑用，岂料不仅不肯借，如今竟然还给白鹿骑用。而这时苏灵燕竟感到了身体凤元的波动，凤元的威压正向天马上白鹿扩散而去，这也太奇怪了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白鹿惊讶不已，早前的凤骨被苏灵燕抢走，而这凤元居然是认主人的，所以才会有凤元的波动。这时他腰间的法器微微一亮，将这层威压掩盖了下来。白鹿虚惊一场，若不是有这法器护体，刚刚差点就暴露身份。正在这时，场上的灵兽也躁动起来，冲着白鹿的方向嗷嗷地叫着，拼命向白鹿那边靠过去，拉着灵兽的人拼命喊着，你给我回来，你主人在这儿。然后他们一起抬头望去，天马是白家的，上面坐的也应是白家的人，代表白家出战的人不是地基吗？这时白府长老让白鹿丢令牌，白鹿直接将令牌丢下去，令牌射入白家的祭坛上，轰的一声炸开火花，那火焰熊熊燃起，在半空中凝聚成一个白字。白鹿骑着最顶级的天马坐骑闪耀全场，他丢下令牌直射入白家祭坛，顿时燃起的熊熊火苗在天空中凝聚成一个白字。这样的出场可谓是惊天动地，只把地基给比了下来。白鹿从马背上缓缓走下身来，一时风光不现，他还不忘用手摸摸天马，这也是对天马出力的慰劳吧。天马不住地蹭着他的小手，这亲和力实在是高啊。这时苏灵燕走了过来，这死丫头居然抢了他的风头，心里窝了一肚子火，阴阳怪气地说道，表姐你今天可真是大出风头啊。白鹿反唇相讥，比不上地基您。白家长老们露出满意的笑容，这次白鹿的出场给他们挣了脸面。而白鹿早已认出对面这些白家人，一股恨意涌上心头，这些人都不是什么善类，他和他的娘亲从小就受到他们的百般欺辱，他暗暗下定决心，你们对我和母亲所做的，我一定会加倍奉还。白鹿强压住心中怒火，乖巧的向族老们做着揖，解释自己来迟了，是因为天马一开始有些不听话，大族老现在对白鹿是刮目相看，天马在他们面前从来没有这么顺从过，刚才对白鹿居然像一只小舔狗，这不免让他也有些吃惊。你太谦虚了，刚刚天马对你可真是顺从至极。白鹿不好意思地笑着，随后大长老让白鹿就坐在他身边，另一长老问白鹿，亲和度是不是没有重新测过？白鹿想伺机挑拨帝后和白家的关系，于是说道，姑姑没管过我，帝姬看见我好像不太高兴，我也没好意思提这事儿。大长老吃惊地说，你都展露如此惊人的天赋，帝后竟然对你还如此不上心。白鹿若有所思地答道，可能姑姑觉得我并不真正属于万寿国吧。大长老愤愤不平地表示，这帝后对白家是一年不如一年上心了。白鹿看出来这帝后和白家早已心存芥蒂，正好可以利用白家扳倒帝后，被冷落一边的帝姬，脸色难看地看着白鹿，他早已对白鹿恨得咬牙切齿，心里一直盘算着要怎么教训教训他。正在这时，苏灵燕一声号角吹响，听得一声嘶叫声，众人纷纷向天空中望去，那是什么？好像是一个火团，我好像听到了凤鸣声。天空中一个火团正向斗兽场飞过来，距离越来越近，那一团金色的光芒明亮的刺人眼，待看清楚，原来是一只金色的火凤凰，强大的威压感令在场的所有人都为之一震，是凤兽，凤兽出来了，凤兽是最顶级的灵兽。而白鹿这时心里一阵悸动，惊讶地望着天空，百变发出阵阵嘶吼声，他觉得自己比那只凤凰强过百倍。此时只见天空中有密密麻麻的血红色的珠子砸落下来，众人皆惊呼不已，这种东西他们也是平生第一次见，然后都伸手去接，血珠子落在每一人的手上，浓郁的生机和灵力在那珠子上散发出来。这个后妈心真歹毒，逼着火凤凰下起血珠雨，那是宰宰辣辣的血啊。白鹿也拿到了一颗，待他看清楚是什么东西之时，心里一阵剧痛袭来，这是凤凰血啊，这么多的血得多伤身体啊。这凤凰血不管是直接吃还是入药都是大有益处的。白鹿只觉浑身发凉，看着在场的所有人都兴奋地抢夺着那些珠子，这帝后还真大方，白鹿瞬间对帝后的恨意又加深了。帝后这时来到了斗兽场中，清脆悦耳的声音响起，诸位远道而来，这凤凰凝露算是我们万寿国的一点小小心意。场上一片掌声欢呼声响起，感谢帝后的声音不绝于耳，帝后得意地摊开双手，颇有王者风范，那么我宣布斗兽国宴正式开始。凤凰完成使命后飞了一圈就回到了宫殿里，刚到宫殿，辣辣就整个人从半空中掉了下来，他肚子被开了一个血口，痛得浑身蜷曲缩在角落，浑身颤抖着，他刚刚好像感受到了主人的气息，他想着肯定是主人来救他了。这时大长老拿着他的一颗凤凰血递给白鹿，他让白鹿喂给灵兽吃，争取这次为白家争光。
白露听了心里发紧，拽紧了拳头。他默不作声地接过凤凰血。长老，今日出事是抽签，明日的比武就是自己选对手是吧？白长老微微点头。白露看着场上的地基，恨之入骨。他早已确定那只凤凰就是他的崽崽，今日若是抽签不成，明日我也定要让你流尽和崽崽一样的血。正在他努力压制自己的心情，一只手竟拍上了他的肩膀。他猛地一惊，回头看去，一个长相俊朗的少年正笑着对他说：小丫头，你刚刚是怎么让那些灵兽如此亲近你的？大长老打量着这个周家的公子，心里也打起了小算盘。周家也是非常有实力的家族，若这周少玉和白露能成，白家就将多一助力。白露看了周少玉一眼，不假思索地表示是天生的。周少玉吃惊地看着白露，天生的，像凤元那般。然后他拿着短笛猛地从座位上弹跳下来，指着白露，既然是天生的，那边让我瞧瞧你这天生的到底有多厉害，我们决斗吧。白露对这少年不感兴趣，冷冷地看着他，刚要说点什么，只见长老凝聚灵力，微微一点，周少玉便被定在半空中，两只手不断地扑腾着。大长老，放开我。然后长老手指一点，周少玉又被牢牢地摁在了椅子上，并让周少玉别闹腾。正在这时，长老身后的女奴兴奋地叫道：看，地基出场了。第一场自然是苏灵燕来，皇室开场是惯例。白露看向斗兽场上，不免一惊，苏灵燕带着一个穿着红兜兜的赤脚小女孩走了出来。小女孩脸上一片苍白，跟在苏灵燕身后一直东张西望。白露顿觉心跳加速，那是她的崽崽呀。辣辣看向那乌压压的一片人，内心激荡不已，主人一定在这里。可怜的金蛋崽崽刚流了很多血，却被当作礼物送给了在场的观众，还被恶毒后妈带去参加比赛。一个裁判员拿着一张纸宣读着：地基对战万兽国李家李可。金蛋崽崽的威压让在场的所有人心都提到了嗓子眼，生怕选到他们。这回一看没选到的人都放下心来，白露想早点能够上台，才有机会让百变给辣辣送龙鳞草疗伤。龙鳞草不但可以催生用，还可以帮助愈合伤口，但是遗憾自己没有被选中。于是他摸着百变的头安慰着：没关系，明天我们自己选。这时场上的一兽崽躲在主人身后，可能被辣辣的气势给震慑到了，只听到看台上的观众议论纷纷：哟，是韩元狼，哈哈，好好的一个肉食系强攻灵兽，本来可以打败这场上的一大片人，却偏偏运气不好，被地基挑中了。场上的辣辣正心猿意马，他嗅到了主人的气息。辣辣正向观众席搜寻着主人的身影，韩元狼在主人的催促下挡在了辣辣的面前，小嘴裂开，尖牙嗷嗷的叫着，看起来还挺凶。辣辣拧紧了眉，两只手猛地叉腰：小样，你挡我眼睛了。韩元狼被激怒，伸出爪子就向辣辣发起了攻击。辣辣瞬间变成了一个火娃，只见一团火球向韩元狼飞扑过去，韩元狼立马被火团包围，发出阵阵惨叫。他的主人都吓傻了，这也太强了吧，都还没有使出真正的招式，不禁感叹道：不愧是地基啊。苏灵燕得意地看向白露：今天我才是这场比赛的主角，白露只配给我做陪衬。转瞬他的脸色阴沉下来，原来是白露坐在看台上正鼓掌叫好。白露也是看到自己的崽崽赢了，才会一时高兴忘了形。而一旁的百变之冷起毛茸茸的蹄子，啪啪啪地拍着，全场的人都愕然地看着白露。场上的火凤循着掌声也看到了，那是他心心恋恋的主人，高兴地向白露这边挥手打着招呼。台上的众人看着这不可思议的一幕，地基的灵兽在向白露示好：我去，白家那位这么厉害的吗？这时白露的手被长老拿了下来，白露不仅一惊，长老怕白露惹祸，呵斥道：白露，你在干什么？你这挑衅也太明目张胆了，这么多人呢。另一个长老也说道：对啊，你要挑衅也不是现在啊，他们白家还是要给地基留点面子。白露却不以为然地表示：知道了，我等会再挑衅。大长老气的话都说不出来，没想到这丫头胆子居然这么大，敢明面挑衅地基。而就在这时，大家忽然听见一声震动，纷纷抬起头向远处望去，好像是白头山那边发出的声音，难不成是魔剑那边出了什么事？金蛋崽崽到底有多厉害？还没开场，一团火就把韩元狼烧得惨不忍睹。白露正为自家崽崽出色的表现欢呼鼓掌，遭到白家族老的狠批。正在这时，白头山像发生地震一样，令在场的人都紧张起来。但过了一会又没动静了，大家才放下心来。凌天学院的老师说道：是哪只凶兽闯进去了？行了行了，别自己吓自己，咱们这边继续。然后他看向白露的方向，对身旁的学生意味深长地交代着：那个女孩你多留意下，别让那些老鬼给抢先了。白露的惊艳出场早引起了个大门派的关注，都想将她纳入自己门下。正在这时，第二场比试开始了。场上比试的双方各带的灵兽普通至极，吴雪感觉没有看点，拿着自己的蒲扇半遮面，满脸鄙夷地说道：这比试的等级也太低了吧，我们不走了。白家族老看向白露，表示要看白家那个丫头再走。吴雪的目光在白露脸上扫过，嘲讽道：她的赤名狗还不如那韩元狼呢。而这时场上的裁判员正在播报下一场比赛，下一场白家白露对战万兽国百草山庄。庄贤，这时场上议论纷纷的声音不住地向白露传来：百草山庄参加了？不是说这百草山庄已经连续两年放弃参赛了吗？想当年也是和白家齐名的存在，如今却凋零成这般。白露第一个上台，百变慢悠悠地跟在身后，啊呜啊呜地叫着，
摆出了迎战的架势。白鹿看着一个走一步磕三磕的病殃殃的男人，步履蹒跚地走到赛场上，他皮肤有种病态的苍白，眼眸有温和的光芒闪过，这应该就是庄贤，万兽国百草山庄二公子。白鹿惊异地发现这人没带灵兽。庄贤微笑着，他有些认生，我现在把他召出来。场上一片哄笑声响起，这是不好意思把灵兽拉出来了，这看着就是个药罐子啊，男人这样怎么能行。白鹿听着这些话皱了皱眉，人是不可貌相的，在场上就是外表最弱的对手，也不能轻看，否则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这个白鹿是最清楚的，他一本正经地盯着这个对手。庄贤一直身体很弱，都是被人嘲笑，但这是头一次有人用看待对手的目光来看他。只见他单手一划，一个召唤阵法就出来了。而就在这一刻，浓郁的灵兽威压伴随着吼叫从阵法中翻滚而出，白色的光芒将整个斗兽场都笼罩住，一只鳞甲闪闪发亮，气势强横的灵兽从内法阵之中迈步走了出来，张着血盆大口。只听得呜嗷的一声吼叫，让在场的人汗毛都竖起来了。场上的人正交头接耳议论着，是我眼瞎了吗？那是麒麟兽，这个药罐子居然觉醒了一只圣麒麟。众人不仅为白鹿捏了一把汗，看来白家那位这次是遇到对手，谁能想到百变的劲敌居然是只圣麒麟。只见他鳞甲闪闪发光，气势强横，嗷的一声吼叫只把在场的人震得屏住了呼吸。白鹿也被眼前的麒麟兽给震惊到了，但还是非常友好的看着庄贤，没想到这大赛上还能看到麒麟，百草山庄不可小觑啊。庄贤礼貌地坐着揖，请赐教。下一刻麒麟兽身上圣光大显，那光芒带起灼烧的火，对着百变嗷嗷地吼叫着，强烈的威压带起凛冽的风，压得白鹿身上的衣裙整个往后翻飞。白鹿不免心里有些担心，对手是一只圣兽，不知道百变行不行。百变哪是真正的赤明狗，纵身一跃，气势倾泻而出。下一刻，空气里的灵力开始沸腾，一道火红的光芒直照亮了全场。随着发出一声嘶吼，只见整个赤明狗的身躯越变越大，气势不输圣麒麟，众人都微微一怔。正在这时，晴空万里的天空忽然变天，竟然黑了下来，众人都在奇怪怎么还突然变天了。与此同时，白头山下岩浆发了疯一样的沸腾，袁心碎抱着念念从关中腾空而起，他望向了山顶外那个他时时凝望却出不去的地方，那个承载了他们现族全族血肉灵魂的世界。还真如英女所说，这封印把九重灵力当作他给困住，他只要剥去了九重灵力，这个封印枷锁就不再束缚他了。他抱着念念来到了魔剑中，无数的魔物都挤在魔剑封印前，魔物们看到是念念激动不已，是念念，快抱过来。哎呦，念念在外面肯定吃苦啊，看那小脸瘦的，不过好像气色比以前还好。大家诡异的看着袁心碎，这人不会天天用灵力温养着他们念念的身躯吧？但这人也长得太美了，简直美翻天了。英女大人一看袁心碎将念念送回来了，笑意盈盈的说道，把念念给我吧。袁心碎生怕他们来抢，身子往后缩了缩，不行，我带过来只是让你们看一眼，他是我的。一个魔怪说道，英女叫了你出来的办法，你要信守承诺呀。英女想着这家伙一出生就被关在那山下，秉性应该和小孩子差不多，得温柔点。于是英女大人像哄小孩一样哄道，好孩子，答应了别人的事情要做到，快把他给我。袁心碎不仅低头看了看念念，这丫头漂亮的像外面生机勃勃的花，他要一直和她一起睡。此时他只有一个念头，他捡的就是他的，于是说道，我不是乖孩子，而且我一开始就没答应过你。说着他还当着魔怪们的面情不自禁在念念的额头亲了一下，我的小娃娃，我带你走。英女看着袁心碎转身就要走，肺都气炸了，隔着封印都能感受到她心里的怒火。英女还是没有放弃，袁心碎，你要去哪？你不能去外面，你忘了你的族人们都是怎么死的了吗？随后袁心碎停下脚步，转头说道，我怎么会忘，你帮了我，我出去后自会帮你找到破除魔剑封印之法。袁心碎也想知道他怀里的人魂魄在哪，此时他已不想要不会动的了，他想要活得有灵魂的念念，那应该更有意思。只见他的脚下起了一个算卦阵，阵法直指万兽国的方向。英女面色一沉，他教他剥离了九成的灵力居然还这么强，这至少是天灵者的实力，可是明明没人教导他修炼，他在那封印之地里到底做了什么。